嗨，大家好，我是钟立来，服务于国家地震工程研究中心，也是国立台湾大学国立成功大学土木工程学系的老师。欢迎大家来到结构耐震设计评估与补强的系列简报。那我们今天这个单元的话是新建结构的耐震设计，设计完之后呢，我们把这个结果设计的结果汇整成一个表格，然后呢这个就可以作为啊这个审查的那个重点，还有自我检核的一个重点这样子。然后呢这个是第三个单元这样子。那我们前面两个单元的话有讲到既有结构的耐震评估，那评估完之后呢，我们把这个结果汇整起来，然后呢也可以作为啊这个审查的那个重点这样子。然后第二个单元的话是既有结构的那个补强设计，那设计完一样，我们把这个结果汇整起来，然后呢作为啊这个跟这个审查委员啊这个沟通这样子。那这个耐震设计好之后呢，那我们也是把这个结果啊汇整起来，然后呢汇整起来呢有两个目的，然后呢一个的话这个设计人他可以自我检核，然后呢再来的话他可以作为啊用这个表格啊作为跟这个审查委员啊沟通啊的一个工具这样子。那我们知道啊楼房呢是这个栖身然后安居乐业的场所这样子，然后说它的结构的安全呢、啊、是非常重要这样。那我们这个大部分的时间呢、啊、尤其是现在都市化之后呢，大部分的时间我们都是待在一个房子里面的，不管是居家的房子还是这个办公室这样，所以这个结构的安全呢、啊、是非常重要这样。然后在台湾呢，威胁到结构的安全的话最重要就是地震这样，所以呢我们的房子呢必须要啊做这个耐震设计这样子。那我们经过这个多年的努力啊，我们也不断去更新啊这个耐震设计的规范还有解说这样。那所以说耐震设计的规范还有它的解说呢，就是我们耐震设计的一个最基本的要求，那我们必须要满足这样子。那如果建筑物啊达到一定的规模，很可能它的楼高超于某个程度，还有它的那个开挖高于某个深度，还是它的垮度大于某个那个尺寸这样子，那么它就必须要啊经过这个大第三方啊公证单位的那个审查这样。那既然说这个房子的那个安全是那么重要，不管我们是不是需要经过第三方的那个公证的审查，我们都需要这个自我检核。然后呢所以说我们这个耐震设计做完之后呢，我们是把这个设计的结果啊汇整成一个表格，然后呢这个以便于啊我们做这个自我的检查，还有啊同侪的那个审查，那这个是非常重要。我们一起来啊把这个耐震的那个品质，耐震设计的品质啊一起来这个提高这样子。那这个有关这个审查重点还有结果的汇整表的话，我们之前有两个单元，那一个的话是既有结构的耐震评估，那我们已经啊这个汇整成啊这个结果的汇整表还有一些审查的重点。那第二个单元的话是这个既有结构的那个补强设计，那一样了，那我们有这个结果的汇整表，那这个汇整表呢就可以作为这个自主的检查还有这个审查，这个审查委员跟设计人啊沟通的一个桥梁这样。那这个单元呢我们是针对这个新建的结构，那新建的结构做好这个耐震设计之后呢，那我们是不是把这个重要的结果汇整成表格，然后呢可以作为两方面的用途，一个的话是自我检核，那第二个的话我们跟第三方啊公证的单位啊作为这个审查沟通的一个桥梁这样。然后这个结果的汇整表呢有三个部分，然后第一个部分的话就是这个房子所在的公址它的资料这样，然后第二个部分呢这个房子的那个结构的那个资料这样，那有了这个结构的资料呢，第三个部分的话这个地震力的那个资料这样。好，那我们首先来呢看这个公址的那个资料这样。那公址的资料呢包括这个房子坐落的镇区，这个公址的镇区，那我们这个台湾的话这个镇区用行政区啊来这个划分的，很可能是县市区还是乡镇这样子。那再来的话我们有这个基底的那个面积这样子，那这个公址有了之后呢，那我们就可以查表啊，查这个耐震设计规范的表格呢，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啊这个镇区的普加速度系数这样。那这个镇区的普加速度系数呢，这个475年有两个，就是 SSD 跟 SSM SSD 跟 S1D 这样。
那就是说短周期的普加速度系数还有中长周期的普加速度系数这样。那2475年的话，那是最大考量地震，那也有两个参数，那是 SSM 跟这个 S1M 这样子。那如果这个公子啊是靠近这个近断层的话，那我们这个有这个近断层的调整因子，那近断层的调整因子呢也有对应的设计基准地震475年的，还有最大考量地震是2475年这样。那 NA 呢就是给这个短周期的，或者说是要这个等加速度段， NV 呢是对于中长周期的，或者叫它等速度段这样。那我们从这个地盘，然后呢这个不管是直接量测也好，或者说从钻探资料间接的知道也好，那我们就知道啊这个地表以下30公尺的那个平均剪力坡数，那我们有了这个平均剪力坡数呢，我们就可以分类，那究竟是第一类地盘、第二类地盘还是第三类地盘。那如果它是坐落在台北盆地呢，那就属于这个第四类的，或者说我们叫它台北的个盆地这样。好，那有了这个地盘的分类，还有呢这个震度啊，就是普加速度的那个系数呢，那么我们就有这个公子的放大系数 FA 跟 FV 的。那这个 FA 呢就是给这个等加速度段或说短周期段， FV 呢是等速度段或说中长周期段这样。那有了这些之后呢，那我们把这个三个参数啊这个相乘起来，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公子的普加速度系数，那对应呢是475年设计基准地震，2475年那就是最大考量地震，那我们有这个 SDS 跟这个 SD1， 然后呢就是对应这个475年的 SMS 跟 SM1 的话是对应于啊这个2475年这样子。那这个 SDS 这个 S 呢就代表这个短周期了， 1 呢就是代表一秒周期，我们用一秒啊来代表这个中长周期。那公子的资料呢，这边有这个表格这样，那包括说这个基本的资料，还有这个地质的资料，然后设计反应谱，还有呢这个基础跟开挖的那个设计参数这样。那我们这个对应的话有这个设计基准地震，那就是475年回归期，最大考量地震2475年的回归期这样。那有些的资料呢我们要参照啊这个钻探报告这样。以这个我们今天举的例子呢，那这个公子呢附近有两条断层，那所以说我们就有两组的那个资料这样。那因为这个表格呢资料比较多，那我们呢把这个表格啊分成几个部分啊那个逐一介绍这样子。然后第二个部分的话就是有震区，那说坐落在哪个行政区，譬如说什么市什么区这样，或什么乡什么镇这样子。然后基底的面积以我们这个例子呢就是3000多平方公尺这样。然后再来的话这个土层就是30公尺以下的平均剪力坡数，然后呢是452 m/s 这样子。那因为呢这个平均的剪力坡数啊是高于270 m/s， 所以它的那个第一类的那个地盘的分类呢就属于第一类的那个地盘这样。那我们在这个开挖做基础的那个设计的话，我们需要这个地盘反力系数这样。那如果是垂直的反力系数是这个25000这个吨除以秒吨除以公尺的三方这样。那如果是水平的反力系数呢就跟它的深度有关系啊。那如果是零这个地表以下零到这个3.1公尺呢，它是这个2875。那如果是三点一公尺以下的话，那就是啊这个15000这个吨除上这个米的三方这样子。然后这两个参数呢就可以作为啊这个基础的设计，还有啊这个开挖时候的那个设计这样。然后再来第二个部分的话，就是这个有关这个公子的资料的话，那我们从它的行政区，那我们就可以查表了。那查表的话我们有这个 SSD 还有 SSM。SSD 呢是对应于这个设计基准地震， SSM 呢就对应于啊最大考量地震这样。那我们就知道 SSD 是等于 0.8， SSM 呢就等于 1.0 这样。那我们用这个一秒周期啊是代表这个中长周期的代表周期这样。那我们有 S1D 是 0.45 的，对应于设计基准地震， S1M 是对应于啊这个最大考量地震是 0.55 这样子。然后在这个公子呢这个附近啊临近的附近啊有两条断层，那因为这个断层的跟两条断层的距离不见得一样，
然后呢这两条断层的这个调整因子呢也会不一样，这样所以呢这边有这个第一组，那就是说这个距离这个第一条断层所引起的近断层调整因子，那这个是等加速度段或者叫短周期的段，这样所以呢 NA 是等于 1.10， 这个对应于设计基准地震， NA 等于 1.05 对应于最大考量地震，然后二呢就是第二条了，然后设计基准地震的 NA 就是这个 1.07， 最大考量地震的 NA 的话就是 1.10 这样子，然后再来的话就是等速度段或者叫中长周期段，那我们有这个 NV 的，然后对于第一条断层的话，设计基准地震是 1.15， 最大考量地震呢也是 1.15， 那对第二条断层呢 NV 呢是等于 1.22， 那最大考量地震呢是 1.30 这样。好，那我们有了这个 SSD， 然后呢也有 S1D， 那我们啊这个 NA 也知道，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NA 跟 NV 啊乘上这个 SSD 跟 S1D， 那我们就是考量了这个近断层之后的这震度。再来呢，我们从这个上页知道那个地盘分类是多少，那我们就知道这个等加速度段的那个公子放大系数 FA 是等于 1.0， 那因为呢我们是第一类的地盘，那 FV 呢也是 1.0 跟 1.0 这样，那就说不管是第一条断层第二条断层，FA 跟 FV 因为它的地盘分类呢是D类地盘，所以它的 FA FV 啊都等于 1.0 这样。好，那我们有了这三个参数之后呢，那我们把这个三处啊这个乘起来，那我们就可以得到 SDS 跟 SMS 这样。那一样，那因为我们有两条断层这样， SDS 呢第一条是 0.88， 那第二条呢是 0.856， 这对应于啊设计基准地震。SMS 呢第一条是 1.05， 那第二条呢是 1.10， 对应于啊最大考量地震这样。那一样呢我们这个把这个 SSM 那 S1D NV 跟 FV 乘起来之后呢，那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 SD1 还有对应的 SMS 这样，也是有两条断层这样子。好，那再来就是说我们有这个短周期跟中长周期的分界，就是把这个 SD1 啊除上 SDS， 我们就可以得到 T0D 了。SM1 除上 SMS， 我们就可以得到 T0L。那我们一样，我们有这个两组这样，那它的单位呢是秒这样。好，那我们就看第二个表啊，第二表。那第二表呢，这个我们谈完这个公子的资料之后呢，我们就要谈结构的那个资料了。那这个结构资料的话，包括这个它的楼层数啊，地上的楼层数，然后楼高，然后还有这个一楼啊的楼高比上啊这个标准层的楼高，这样就是 H1 除上这个 HT 这样，然后呢再来是标准层的最大尺度， X 方向叫 LX， Y 方向叫 LY 这样，然后总楼地板面积，那就是基面以上的那个总楼地板面积，那我们叫它 A， 然后呢总重量就基面以上的那个重量这样，那我们把这个重量啊这个把它正规化，那就是说我们把这个 W 除以 A 都得到单位楼地板面积的重量，那我们就可以小 W， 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小 W 啊来判断说我们的重量的计算啊合不合理这样子。那我们再来就是说，因为我们有这个一楼的那个垂直构件，那我们把这个一楼垂直构件啊的那个断面积加总起来，然后除上那个 W 那个重量，那我们就得到单位的断面积，一楼垂直构件单位断面积的净载重是多少这样，那我们就知道说我们的垂直构量构件的量够不够这样。好，再来的话我们把这个一楼垂直构件啊的那个净载重把它正规化，那就说我把这个 W 叫做基面以上的那个重量除上垂直构件的那个垂直承载的能力，那就是把它的断面积啊乘上了这个混凝土的那个抗压强度这样，那当然这个不能够大于，那大于那就代表说它在净载重的时候已经把这个房子啊会压垮这样，那当然说这个也不能够太大，那最好是不要超过 0.3， 如果超过 0.3 的话它就变成是高轴力了。好，那我们这个例子呢，那我们看到它这个 3D 的模型啊就长成这样子，那这边呢是地下室，然后这边呢是地上的那个结构这样子，然后那如果说我们看这个 X 方向的立面图，这个以下就是地下室了，
那我们看到这个一楼呢是挑高的，那我们这个看到 Y 方向的立面图，那一楼呢也发现了它是这个挑高这样，然后这个标准层，那我们看到啊，总共啊是2、4、6、8、10、12、14、16、16根柱子这样子，然后呢，而且它是没有这个结构墙的这样，然后结构资料呢也蛮多的，然后呢，这个是第一个部分，然后呢，这个是第二个部分，那我们就把它放大，然后呢，大家会看得会比较清楚这样子。那我们来看说这个第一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呢，它是什么构造？那它是钢筋混凝土造的这样。然后地上的楼层，这个大 N 呢是等于12，地上有12层，然后地下的楼层叫 NU， 然后地下有这个3层这样，然后再来楼高了，楼高说从基面以上，这包含如果说一楼有抬高的话，那但是不含这个屋突，这个 H 呢是等于 41.7 公尺这样，然后一楼的楼层高呢 H1 是等于 6.50 公尺这样，标准层的楼高是 HT 是 3.2 公尺这样，那我们把这个一楼的楼高 H1 除上标准层的楼高，就得到是 2.03， 那就说一楼的高度啊是标准层的那个两倍这样子，那么我们就要注意说它有可能有这个软弱层这样，那另外一方面的话，我们的一楼的那个墙量或柱量很可能要相对的这个增加这样，然后避免了这个软弱层的那个发生这样子。好，地下，那地下的话基面以下，然后呢不包括这个基础板的那个深度这样，那 HU 呢就是等于 11.45 公尺这样，然后我们地上是41.7 公尺，然后地下的话是 11.45 公尺这样。好，那我们来看这个开挖的那个深度了，那开挖的深度呢是 H1 是等于 13.65 公尺，因为我们的地下是 11.45 公尺，那包括这个基础板的话，那我们这个开挖呢就需要到 13.65 公尺这样。那我们这个开挖的时候的挡土的工法是用挡土柱，这个例子用挡土柱，然后呢形成的那个挡土壁的厚度呢是40公分这样，然后再来我们的那个挡土壁，然后这个深度的话是 16.25 公尺这样，那就说比开挖深度啊还深啊，这个2-3公尺这样子。好，那我们再看这个，继续看这样子，那我们看到这个标准层啊在 X 方向跟 Y 方向的那个尺度这样， LX 呢就是 38.4 公尺， LY 呢是 20.75 公尺这样，那我们有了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 LX 乘上 LY 的话，那大概知道每一层啊的那个面积这样，那我们就概估一下这个面积大概是多少这样，跟这边所标示的那个总楼地板面积啊是不是一个合理的这个数字这样。好，再来的话我们看这个标准层啊，这个 X 方向跟 Y 方向最大的跨度 LSX 10.9 公尺， LSY 呢是 7.3 公尺这样。好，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总楼地板面积，就基面以上这个包含这个屋突，那总共是6700多平方公尺这样，那总重量呢就是基面以上含屋突的重量，那 W 呢是等于啊这个10600多吨这样子，那我们把这个 W 除上 A， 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单位楼地板面积的重量是 1.58吨除上米平方，那就说每一平方公尺啊它的那个重量啊是 1.58 吨这样，那这个数字呢应该算是一个合理的那个数字这样。那我们再看这个垮数这样子，那我们这个 X 方向呢总共有4垮，那 Y 方向呢有这个3垮这样，那这个垮数跟这个坠余度有关这样，那就是说如果垮数越多坠余度越高，那力量的重新分配会比较好，那如果垮数越少的话，那就是说坠余度比较低，然后力量的重新分配的能力呢那相对会是比较弱的。好，那我们看说这个一楼的柱子啊，总共有这个 NC 是有16根柱子这样，然后一楼柱子的那个总断面积的和，那我们叫 AC， 那就16平方公尺这样，然后一楼结构墙的总数 X 方向是0的， Y 方向也是0的，所以 MWX 是等于0， MWY 呢也是0这样，那一楼的那个墙的总断面积，那因为呢没有这个结构墙，所以呢这个 AWX 等于0， AWY 是等于0这样，那当然它们的加总呢也会是等于0这样。好，那我们这个把这个所有的重量
啊，所这个总重量就是基面以上结构的那个重量，除上一楼的垂直构件的总段面积，那我们就得到啊一楼垂直构件单位段面积的净载重，那就是 66.59 kg/cm². 那我们再看这个一楼的那个混凝土的那个设计抗压强度 FC prime 是等于350的，那就说如果说我们把这个 66.59 除上这个350，那就是 0.19，那就是得到啊这个一楼垂直构件的正规化的那个净载重，那就是说把这个 W 除上一楼的那个垂直构件的那个承载的垂直的那个承载能力是得到 0.19 这样子。那如果说这个数字是很接近一的话，那是代表说一楼的垂直构件的量啊是不足的，那当然我们希望说它不要是个高轴力的话，那就不希望说这个数字啊会高于啊这个 0.3 这样子。好，那我们再看这个第三个部分了，那我们已经讲了这个公子的资料还有结构的那个资料，那跟着我们讲这个地震的那个地震力的资料这样。那我们看说它的结构系统，那因为这个结构系统呢就跟这个韧性的容量有关这样的。然后呢我们再看这个基本的那个振动周期，那基本的振动周期呢有两个方面可以取得，然后呢一个的话我们是从动力分析，那我们因为我们建了结构的模型，那我们从动力分析呢就可以知道这个 X 方向跟 Y 方向的基本振动周期这样。好，那我们周期有了，那我们刚刚啊已经知道啊这个设计的那个普加斯数系数的参数了，那我们就可以知道啊这个结构的那个普加斯数系数这样，那有这个475年的 SADX， 那是 X 方向了 ；SADY，Y 方向的；2475年的有 SAMX， 还有 SAMY 这样。那我们从这个结构系统呢，我们这个得到韧性的容量。那我们从韧性容量也是有两个方向 ，X 的方向跟 Y 方向。那我们从韧性的容量呢，看它是坐落在哪种这个地盘，就可以得到的容许的韧性容量。RAX 跟 RAY 这样子。好，那我们这个有了这个韧性的容量，我们有了这个结构的那个周期，我们就可以算出啊这个地震力的折减系数，就是475年的 X 方向 FUX FUY Y 方向，2475年的 FUMX 还有 FUMY 这样。那用途系数呢，看它是第一类的建筑物，第二类的建筑物 I 就等于 1.5， 那第三类的建筑物呢 I 就等于 1.25， 那如果是一般的那个建筑物呢 I 呢就等于 1.0 这样子。那我们从这个载重的组合，然后呢地震的那个地震力的那个载重因子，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啊这个起始降幅地震力放大系数 Alpha Y 这样。好，我们有了这些资讯之后呢，那我们可以算这个正规化的地震力。那这个正规化地震力呢，包括是设计基准地震，那就是回归期475年，最大考量地震回归期2475年，还有中小度地震这样。那我们把这个取大的，那就作为我们的设计地震这样。然后呢这个时候是水平的地震力这样。那我们也有垂直的那个地震力，那垂直的地震力呢，它对这个水平的构件跟这个垂直构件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呢我们有这个垂直地震力对水平构件的系数，还有对垂直构件的系数，那就是 VZH， 那就是水平构件了，除上 W， 然后 VZV 就是垂直构件了，除上这个 W 这样。好，那我们就逐一来看这样哈。那这个结构系统以我们这个范例呢，它是这个韧性的抗弯矩构架这样。那有没有没有隔开的非结构墙？那这个系统呢，这个结构系统，这个结构是有这个没有隔开的那个非结构墙这样，所以它是有。那因为它有这个没有隔开的那个非结构墙的话，它就会影响到它这个韧性容量就不能够大于4了，那就是说我们这边呢就取 4.0， 不能够取这个 4.8 这样。然后再来的话，因为它有非结构的系统，那非结构墙的那个系统就算是算这个二元的那个系统了，虽然它是个非结构墙，所以呢它这边呢就不能够啊高于啊这个没有这个结构的，没有这个非结构墙的那这个六分之五，
那没有这个非结构强化是 4.8 4.8 乘以六分之五也是 4.0， 所以我们的韧性容量呢 X 方向跟 Y 方向啊都是取这个 4.0 的。好，那再来的话，我们这个建了这个结构的模型，那我们就可以找到 X 方向的基本振动周期 TDX 是等于 1.707 秒，然后呢 Y 方向的基本振动周期 TDY 是等于 1.453 秒这样子。那我们这个规范呢也提出一个经验的公式，这样那我们就可以得到 TCX X 方向的规范的经验周期，然后 TCY 呢是 Y 方向的经验周期这样子。那我们把这个动力分析出来的基本振动周期除上这个规范给的那个经验周期，那这边的话 X 方向是 1.486， Y 方向是 1.265， 如果它是大于 1.4 的话，那我们呢就把它这个经验公式得到的周期乘以 1.4 作为啊它的上限，这样就得到 1.608， 1.608 的话是从 1.149 乘以 1.4 所得到这样。然后 Y 方向的话，因为这个 TDY 比上这个 TCY 没有超过 1.4， 那我们就可以直接取啊这个动力分析的周期是 1.453 这样。好，那我们有了这个周期，那我们之前呢已经定了这个设计反应谱的那个参数这样，那我们这个对应的周期我们就可以找到啊这个房子这个建筑物的那个谱加速度系数这样。那一样就是有 X 方向的有 Y 方向，那因为我们有两条这个近段层，那两条近段层得到的那个设计谱加速度的参数都不一样，所以我们这个第一条段层那我们就有 SADX 还有 SADY 这样，那第二条断层呢我们也可以得到 SADX 还有 SDY 这样。那同样的那个最大考量地震啊，刚刚呢是475年的，然后这边的话是这个2475年，那我们之前已经有了它的那个设计谱加速度的系数，那我们现在也有设计用的基本振动周期，那我们这个就可以计算出啊它这个房子这个建筑物的最大考量谱加速度系数这样。那也是一样，它有这个两条断层，那这个是 X 方向的 这个 SAMX 跟 SAMY 这样，还有 Y 方这个第二条断层的 SAMX 跟 SAMY 这样子。好，那我们有了这个之后呢，那我们刚刚说过啊，那我们的韧性容量啊不能够用到 4.8，那只能够用到这个 4.0 这样，所以我们这个 RX 跟 RY 呢就等于 4.0 这样。那因为呢它是属于第一类地盘这样，那我们就有个方式啊算到它的容许的韧性容量，那各位看到容许的韧性容量呢比韧性容量还是小的，这样就用 3.0 这样子。好，有了这个容许的韧性容量，那我们也有这个振动的周期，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设计地震力的折减系数 FUX 跟 FUY 呢经过计算是 3.0 跟 3.0 这样。那我们有了韧性容量也有它这个基本振动周期，那我们就可以计算出 FUMX 跟 FUMY 都是 4.0 这样。好，那我们之前呢有这个 SAD， 那我们这边呢也有 FU， 那相除之后呢，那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 SADX 除上 FUX 还有 SADY 除上 FUY 这样，因为它们除起来之后呢都没有超过这个 0.3， 所以呢修正前后呢的数字是一样的啊，一呢是代表这个第一条断层，二呢是代表第二条断层这样。一样我们也这边呢有 SAM， 那这边也有 FUM，它们相除之后呢我们就有 X 方向的 SAMX 除上 SUMX， 然后呢 modify， 那因为它都小于这个 0.3， 所以这个修正前后是一样的， Y 方向也是一样，那小于 0.3 修正前后是一样，那一呢是代表第一条断层，二呢是代表第二条断层。好，那我们再看这个用途系数 I 这样子，那因为它是一般的民宅，所以这个 I 呢就等于 1.0，然后呢这个载重组合的地震力载重因子呢是采用 1.0 的，那么因为这个载重因子是 1.0， 起始降伏地震力的放大倍数呢 αy 也是 1.0 的。好，那我们呢有的是 SAD 除上 FU 的 modification 乘上 I 除上 1.4 αy，
我们就能够得到啊这个正规化设计基准的地震力系数这样。那我们有这个 X 方向了，还有 Y 方向的这样。那同样的，那我们有这个 SAM 除上 FUM 的 modification 乘上 I 除上 1.4 alpha Y， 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啊正规化最大考量地震力的系数。然后呢，这个有 X 方向还有 Y 方向，一呢是代表第一条断层这样。好，那我们再看这个中小度地震。那因为中小度地震呢，它的震度是比较低的，所以呢它不会是因为啊这个近断层引起的，所以呢那个近断层的调整因子呢都是 1.0， 就是说不需要考虑近断层的那个调整。那因为呢它这个中小地震不可能是因为临近的断层错动而引起的一个地震这样。那因为没有考虑到啊这个近断层调整因子，所以第一条断层跟第二条断层对它就没有影响了，那我们就可以找到正规化中小地震里的那个系数这样子。好，那我们比较这三个，比较这个三个的啊。那因为呢中小度地震没有考虑到近断层调整因子，所以呢它相对是比较小的。然后呢最大考量地震呢相对于这个设计基准地震也是比较小的，那所以说我们最后的设计地震力的系数呢就由啊这个设计基准地震，那就是445年回归期的那个地震这样。那这个是第一条断层，第二条断层，那这个是 X 方向，那这个是 Y 方向这样。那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呢就要考到这两种情况，那这两种情况呢就是各自一个载重组合，那我们最后设计呢都会考虑到这两种状况这样。好，那我们看这个垂直地震力啊，垂直地震力。那垂直地震力呢又分这个水平构件，那因为水平构件呢它是比较柔性的，那所以说呢我们就可以考虑到它的韧性这样子。然后呢为了保守起见呢，那我们就说啊那个水平构件的那个垂直振动的周期呢是落在这个平台段，那就是等加速度段这样子。那我们经过这样考虑之后呢，也考虑到它的那个修正啊 SA 除上 FU 的那个修正呢，最后我们就会得到第一条断层是 0.1848， 第二条断层是 0.1904 这样。那我们把这个系数呢再乘上啊这个水平构件，那包括是板包括是梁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它的那个地震力这样。好，那我们看说在垂直构件之下的那个垂直构件呢，那因为垂直构件啊那个垂直的刚度是比较大，那周期呢几乎是这个等于零的，那就是说它是跟这个基本上是跟地表啊这个同时啊这个做振动这样。然后呢再来垂直构件呢，因为它这个每一根构件都很重要，那如果只要有一根构件它的那个破坏呢很可能会引起啊局部的那个崩塌，所有那个垂直构件呢就不会再有这个应力的分配，就不会除以 1.4 这样。那经过运算的话，那我们就要得到第一条断层是 0.2800， 那第二条断层啊是 0.2933。 那就说我们不管是水平地震力还是垂直地震力，我们有两条断层，那对我们来讲的话就是多了一组，多了一项啊一组的那个载重组合这样子。那这个载重组合只要涵盖的话，那我们两条断层的效应啊都涵盖到这样子。那我们在这个简报里面呢，我们就说这个从这个结构的计算书，那我们就萃取出重要的数据，那这个重要数据呢就汇整成这个表格这样。那这个表格有什么用呢？那就可以作为啊设计人的自主检查，或许说审查人做这个同侪审查，这个审查人跟这个设计人啊这个沟通的一个桥梁这样。那如果说我们能够把这个结果的汇整表转化成为就是资料库，那经过统计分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定啊每一个栏位每个数据它的合理的范围是什么，还有数据跟数据之间的关联是什么。那如果这个出现这个异常的数据，那在填表的时候呢就可以发出一个警讯，那这样的话这个设计人呢就可以作为进一步检核这样。那当然警讯不代表说他一定错，很可能这个例子是以前没见过的，或者说他这个例子有啥这个特殊性这样。那我们在这个建筑物啊实施耐震能力的评估跟补强方案的时候，已经明定这个既有的建筑物
的耐震能力评估，还有耐震能力这个补墙的设计，都需要经过审查。这样，那同样的，那新建的工程的耐震设计呢，然后呢，它的工程的规模也会是比较大，更应该啊，这个接受这个审查这样。然后呢，这边是参考文献。那我们今天讲这个报告呢，它资料呢都在这个《技师报》的1217期里面这样。那如果有兴趣呢，这个网络上可以免费下载，然后呢，各位有兴趣可以参考参考这样。好，那我们这节课呢就讲这个新建结构设计啊，新建结构的那个耐震设计。那设计完之后呢，我们把结果啊就汇成表格，然后呢可以作为这个自主的检查，也可以作为同材的那个审查这样。那这个是第三个单元这样。那我们前面呢还有两个单元，然后第一个单元呢是既有结构的耐震评估，那我们有结果的汇总表，也有这个审查的重点。然后第二个单元呢是既有结构的耐震补墙的设计，然后呢也有结果的汇总表，也有这个审查表这样。那我们之后呢还会陆陆续续啊还有其他的那个结果的汇总表，还有这个审查重点这样。那希望说我们透过共同的努力，这个设计人的努力，审查人的努力这样，来一起来提升，不管是耐震评估、耐震补墙，还是耐震设计的那个品质，让我们呢、啊、这个能够达到这个拥有一个耐震安全的那个家园这样。那我们这个单元呢都在这边，然后这个单元的那个影片呢会放在这个频道里面这样。那有兴趣的朋友们呢可以参考看看这样。好，那我们这个单元就在这边，下次见，拜拜。